家好，我是格子。刚才在网上呢，看见一件又好气又好笑的事儿啊，就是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呢，要求这个中国无条件的去援助美国啊。他说，如果美国败了啊，中国的经济也会受到很大的影响。然后我想了半天也没想明白啊，你说你美国败了与我们有什么关系呢？众所周知呢，美国的疫情现在非常严重啊，那么这个美国的经济呢也受到了严重的打击。那面对这个每日剧增的这个失业人员还有确诊病例呢，美国也是一片混乱，经济呢也是面临崩盘。所以现在呢，这个美国有点着急了啊。这个美国的前国务卿基辛格呢就表示，中国呢现在必须无条件的帮助美国，要不然美国的经济崩盘了也会对中国造成重大影响。我们都知道，咱们中国呢和美国之间虽然有一些贸易关系啊，但咱们中国的发展啊完全不用依托于美国啊。所以他的这番话呢，无非就是想让中国啊这个无偿的啊免费的帮助他们渡过难关。那我就想说，你有脸提这事儿吗？我们都知道，在咱们中国疫情严重的时候，美国不但没有帮助我们啊，反而这个抹黑我们，落井下石。况且中国曾经帮助过美国，给美国捐资捐物，可结果呢却换来了你们的质疑啊，说我们的这个医疗物资的质量有问题。我们也可以看到呢，老特呢不止一次的甩锅咱们，对吧？你们对此不但不找自身的问题啊，反倒来要求我们要无偿的帮助你们。我就特想不明白，你怎么那么厚颜无耻呢？我们凭什么帮助你啊，对不对？你给我一个理由啊。其实你自己我觉得也应该清楚啊，美国现在到这个地步是谁造成的啊，大家心里都明白。你现在竟然还好意思说出来要无条件的帮助你们渡过难关啊，不然我们也会遭殃，那怎么可能呢？难道中国现在的崛起是你美国造成的吗？还真不是。所以我觉得这事儿呢就特别搞笑啊。好，那朋友们，你们对此怎么看呢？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在留言区留言，咱们相互交流。喜欢就关注格子，关注格子。